大家好，我是小薇。今天我为大家分享几组重要的人工智能新闻。11 Labs 更新，随着 Sora 模型的发布 ，AI 电影生成已经成为现实。近期，11 Labs 发布了一段动画，为 Sora 生成的视频添加音效，效果非常不错。借助 Sora 的热度 ，11 Labs 顺势推出了 Sound Effect 功能，可以根据提示词或图像生成匹配的音效。目前，该功能还未正式推出。点击下方链接，输入邮箱地址，就可以加入等待列表。Sora 方面，已经有内部测试人员发布了 8K 高清分辨率的 Minecraft 游戏视频，以及一些新生成的内容，大家可以预览一下效果。Metaso 搜索引擎，基于大语言模型的搜索引擎将会成为未来的趋势。近期，一个面向中国用户的人工智能搜索引擎发布。Meta 搜索的操作界面类似 Perplexity 和微软 Copilot， 针对中文用户开发。例如，选择任意一个词条 ，Metaso 就会完成搜索、分析以及最终的答案生成。右侧会显示生成内容的大纲和章节的副标题，左侧会显示生成的答案和关联的内容，最下方会显示信息的来源，主要来自中国的知乎、门户新闻网站以及微博平台。切换到深度研究模式，还可以基于某个话题生成更为详细的内容。Metaso 结合了搜索功能和大语言模型的分析能力，专注于中国市场，适合从事市场营销、内容创作的中国用户使用。此外 ，Metaso 没有广告，响应速度也非常快，使用体验远超百度等传统搜索引擎。即使提出最新的问题，也可以获得详细答案，感兴趣的同学可以尝试。Pixels， 每个 YouTuber 都需要掌握视频封面图的设计方法。例如，很多人会模仿怪兽先生的封面设计风格，制作类似的图像。不过，该方法对 PS 的操作要求比较高。近期，一个名为 Pixels 的工具发布，可以帮助人们用最简单的方法制作视频封面。输入提示词即可完成 YouTube Thumbnail 生成，或者使用 Face Swap 功能替换图像中的人物面部。点击下方链接，访问 Pixels 的网站。以下是由图像模型生成的封面图，大家可以看一下效果。用户可以通过文本命令控制封面的设计风格。用户还可以向 Pixels 咨询创意，并完成文本自动添加。此外，换脸和封面图克隆功能也会在近期发布。点击主页的 Free Trial 链接，访问 Pixels 的 Discord 服务器。免费用户可以获得30点额度，输入一段和比特币相关的提示词，就能生成一张封面图，效果非常不错。或者输入一段新的提示，描述一个男生送花却被拒绝的场景，生成的封面图效果也不错。Pixels 还处于测试区，感兴趣的同学可以点击下方链接尝试。Image to Sound FX， 该工具非常有趣，可以基于用户上传的图像生成对应的音频。目前，该工具已经可以在 Hugging Face 免费使用。上传一张小鸟和溪流的图像，点击生成按钮，大家可以试听一下效果。上传任意类型的图像 ，Image to Sound Effects 都会读取图像中的物体，完成声音匹配。Domo 新模型。本周，视频生成平台 Domo AI 推出了 2.0 版本。新版本增加了吉卜力风格，以及更加清晰的背景和更好的角色同步。从演示效果可以看出，改进后的模型能够更好地还原参考视频的细节。访问 Domo 的 Discord 服务器。目前 ，Domo 的用户数量已经超过58万，也是非常热门的应用。输入 Video 命令，上传一段短视频，即可完成风格转换。例如，把真实拍摄的视频转换为动漫风格，或者把视频转换为吉卜力风格的动画，
效果非常不错。此外 Domo 还新推出了 Real 命令，上传一张动漫风格的参考图，输入 Real 命令，即可把图像转换为真实人像风格。Domo 可以在 Discord 免费使用，大家可以尝试。今天的节目就结束了，感谢大家的支持和观看，欢迎大家点赞、关注、留言。如果你有任何问题，也可以通过邮件联系小薇。我们下期节目再见。